这山里的环境也是实在太好了。我在这里长大，我也是第一次知道这个地方。基本没人进来，这简直就是一个世外桃源。有山有水，这水一点污染都没有，纯正的山泉水。这要在这里露营野餐也是太享受了。这里现在还不对外开放，所以想来这里玩的现在还是进不来。这条山间小路全是这种茂密的树林覆盖的，有10多公里那么长。喜欢骑行的朋友开放了在这里骑行，应该是一种非常享受的事情。我跟我爹和姨夫进山采集山货，我这是第一次来这个漂亮的地方。我们这家乡的景色环境，我感觉不比南方差。这么漂亮的林间小道，在整个邢台估计也没有吧。这么好的景色，也不知道人家什么时候开放给驴友们。休假的时候来这大山骑行、露营野餐，享受这大自然带来的安逸时光。我觉得被开发成景区的旅游景点，就没有必要去哪里游玩了，因为你去哪里完全是消费买受罪。还是这种原生态的才是最享受的，没人打扰，听下鸟叫虫鸣，小溪里面洗个澡，森林里面找点山货。这里面还有很长距离。我这今天是来摘核桃的，改天再骑单车带上野餐工具去里面玩下吧。这山下就是一个漂亮的水库。好了，朋友们看到这里的帮忙给个点赞关注是非常的感谢。